在那遥远的地方，有位好姑娘，人们走过了她的身旁，都要回头留恋去找望。她那粉红的笑脸，好像红太阳。她那美丽动人的眼睛，好像晚上明媚的月亮。我愿抛弃了财产，跟她去牧羊，每天看着那粉红的笑脸和那美丽金边的衣裳。我愿做一只小羊，跟在他身旁。我愿他拉着细细的皮鞭，不断轻轻打在我身上。